莫言，嗯，你说这两情相悦之人真的可以长相厮守吗？所爱可山海，山海皆可平。时隔三年突然出现魔族，我们或许需要轩辕家的力量。你我只做两年夫妻，两年之约未到，你不能死。莫言，今后除魔能不能都带着我呀？你天生不足，资质平庸，这辈子难有所成。魔族三番四次的追杀，你究竟是什么身份？如果我不是真的轩辕玉，您会如何待我？我娶的是你，不是其他任何人。如果我真的是魔族，你会杀了我？一个魔族潜伏在你身边这么久，他定有所图。你是人族最荣耀的墨家长子，与魔族势不两立。你们一魔一人，本就只能殊途，无法对啊。跟我在一起，你再也回不了墨家了。你当真要为了他舍弃一切吗？连家族和性命都不顾了？给我一个机会，一个救你的机会，一个可以和你白头偕老的机会。以后我不会在你的世界里出现了。